哦，那你说没有录影吗？那对啊，那雷达呢？暗记雷达呢？这个是前海军舰长吕理师，他说现在海巡署的暗记雷达都跟国防部的连成系统，以前这些东西是都连在一起的，所以这些雷达的画面都有存档。那你要不要拿出来？好，不过在今天的这个《镜周刊》呢，也有访问一名退休的这个小队长啊，张惠强啊，他说到在快艇上，因为浪大会晃，船会跳，夹式密录器如果不小心掉到海中，执勤人员也不见得会发现，却得要自己赔钱写报告，大家才会宁愿带手持式上船，且驱离中国渔船是常态的勤务，因此也是确定要登检的时候才会进行开机搜证的动作。好，这个部分合不合理啊？如果风浪大的话，这个夹式的密录器比较容易掉到海里，手持的这个录影机、摄影机难道就比较不会吗？好，但不管如何，我们看到王宏威呢，他说离岛海巡密录器的这个配付率严重不足啊，大概只有一半，金马澎湖不足，连一半都不到啊，哦，所以目前看来，那好嘛，你说这些东西都没有，都还可以再讨论，都可以再检讨。雷达的画面存档，那有存档就拿出来啊，伯吉。很简单，五个字啊，侦查不公开啊，就这样啊。无关案情都可以侦查不公开，有关的当然更不能公开啊，就这么简单啦。其实我觉得他们现在就是把它压在就是金门地检署去处理啦。嗯，哦，那只是说我看到那个金门地检署检察长的名字的时候，哎呀，这个鼎鼎大名的周世宇检察长，哦，这个特征一般，当初是办扁案出来的，然后蔡英文的特别费案他也办过，哦，所以这个也许他没有那么好控制啊。就是民进党没有那么好控制，所以我觉得给司法一些空间是不是坏事哦？不是坏事，就包括像这个没有录影哦，有碰撞这些资讯都是从金门地检署讯息来做证实的，哦，所以我觉得这个事件如果从用司法来做厘清，我觉得大家不会是一个两岸比较不会有意见的状态。那你说什么密录器什么什么夹什么什么什么手持？不是，那大家我们还原一下当天的状况，哦，一个小艇，我们的这个海巡的小艇，四个人，船上就四个人，嗯，对岸的违法船只也是小的，这个快艇，嗯，船上也是四个人。你觉得如果今天我们要做所谓的海巡，真的要做所谓的登船检查的话，会用这样的兵力人力去做吗？正常的编制应该是一艘大船，一艘小船。小船比较机动性的去做登检，而大船干嘛？全程搜证。理论上应该是要这样嘛，做护卫。对啊，那一天到底是什么样的状况？为什么小船到了现场就开始做了追逐，就做了这些状况？你后面没有后援。嗯，所以那个密录器其实到底有没有，我们都不管了。现在因为它那个就是一个是所谓的行政调查的疏失上面你要去做确认，不管今天手持还是密录，你都没有啊。嗯。所以你去扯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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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第一线人员不爱用密录器啦，都要手持啦，啊，手持你也没拿，啊，是啊，所以找这个人出来洗地干嘛呢？我都不懂他这个，你退休了你还扯这个，你还淌这个浑水干嘛？他是不是连手机都不会用？不关你的事哦。现在的弟兄，我必须讲，大家有空真的去网络上，我也传给历史哥看，对，真正海巡登船去检查那个画面，你简直觉得他们是在拍电影，嗯。那个非常惊险，两艘船并行的时候，我们的海巡人员跳过去啊，对，是跳过去啊，而且一只手还要拿盾牌，嗯，然后呢是要靠上去的，所以那个整个过程确实有可能会有很多的意外风险哦，包括今天也说这个去年就有这个我们海巡人员掉到海里，对，但是有救起来，对，这种状况是很常见的，可是这不代表我们的执法的过程就不应该全程录影，嗯，这是两回事，嗯，比如说你总不可能海巡，你假设你一艘船舰，假设那四个人哦，你总不可能四个人通通跳过去吧，嗯，那你原始那艘船你要怎么顾，嗯，那你船长，嗯，你说顾这个的话，你也应该要去兼顾到所谓的摄影的功能嘛，你要收证，嗯，所以这个是分工的问题。好，分工，如果你今天小船人力不足，你应该叫支援啊，你怎么会自己去追呢？所以我说这整个里面有没有需要检讨的地方，整个行政调查我认为该公布的是先公布行政调查报告啦，嗯，哦，司法厘清的部分叫做过失致死有没有这个刑责的部分，嗯，这个部分因为他要去做比对，说比如说到底这个碰撞已经属实了，但是这个碰撞到底是意外还是蓄意，
这个都要用很多客观的事实来去这个做佐证。可是呢，当你没有现场的录影画面的时候，很抱歉，对司法的判定来讲，可能就要花更多时间。对。那现在你行政的报告的部分，应该管碧林主委应该要优先来去处理这个部分、啊、包括海巡署应该优先处理的是这一块。好，再来我们谈这个，就是说这个谈判，我认为现在应该讲，应该是这样讲的，就是说双方都不希望情势朝更恶劣的方向走。如果我们的蔡政府高层里面有人是希望借由这样的事情来激发国人反中的这个情绪的话，我想这样的思维是完全不可取的、哦。嗯，我希望没有，我希望没有这样的这个官员哦。那对岸哦，不管他们的海警船或怎么样进入我们的这个金门海域，现在很麻烦，就是他们越界之后，我们现在敢去驱离吗？敢去跟他对抗吗？嗯，那某种程度上，不就是你蔡政府嘴口口声声说想要这个捍卫主权什么的，结果最后在金门，我们其实是已经割地赔款。实际上已经等于说我们的禁止限制海域已经消失了嘛、嗯、对，那加上我们又必须要去赔偿对方，所以就是割地赔款的概念。那这样的一个逻辑，我觉得对我们其实今天不是停不停海巡的问题，我们都希望能够停海巡，只要海巡弟兄的执法是依照相关的程序，我觉得我们就要去停。只是说造成了不管今天谁落海啊，就算是海巡人员落海，这个都要变成一个司法的案件去处置，那司法来做最后的仲裁的话，我想就尊重我们最后看金门地检署怎么样把来去做一个裁定。可是政治上面的处置上面，我觉得第一个像今天管碧林，我看到他在管碧林主委他在立法院他的态度非常的软了，就不再是那个以前在立法院咄咄逼人那个管妈了，他今天非常温柔，可见这个就是上面有交办说不要再横生枝节。所以就是比如说那张这个什么徐巧芯公布的截图，基本上他也就是低调的，就是说这个就是什么什么科普也好或怎么样认知作战的部分，但帮老朋友科普，对，但我觉得没有关系，他也不争执，他不会去否定的、哦、所以我觉得他就是他只是强调他没有那个下立委指导旗的那个动机，对，但不管怎么样那个东西就是见仁见智、啊嗯、只是说我觉得这整起事件双方的克制才有可能让整个事情事缓则圆、嗯、否则两边的情绪都去恶意的堆叠的话，对未来两岸处理类似事件确实是更不利的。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含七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能产生GABA、色氨酸等助眠因子，难怪吃了更快入睡，夜睡得更好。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对季节敏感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贝塔胡萝卜素、维生素 K、 维生素 C、 叶酸等丰富营养素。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无塑化剂，无重金属，无人工添加物，无410项农药，无香料调味剂，无防腐剂，无色素，七大保证，七大认证，觉得好安心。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